哦，所以对吧？这个位置，大雄，贵宾啊，一三村撇开雄心，所有歹命啊，就唔敢作怪啊。好，我看即马得叫人来搬刀啊。没，唔是搬刀啊，是搬椅啊。不是刷刀啊，刷椅啊，这是什么道理啊？无啊，你坐办公室是坐桌啊顶，还是坐椅啊顶？当然嘛，坐椅啊。安尼就对啊，桌啊是香味，刷椅啊就是顶香味。你坐椅啊顶，大权在手的，桌啊顶的公文自然就由你决定啊。有道理啦，安尼。真麻烦，先你替我算一下。看我来，伊啊，为着安尼算来，算到这个所在，对着这桌的角边，嚼嚼嚼，安尼就对啊。一百度，一百度袂用的。我想做袂用的。亲，不可轻。你若是落去受罪，跋落去都收袂起来。爱换，爱换。想袂到我这间办公室吼，四个拢出问题。啊，先生。拜托你搁甲我看卖啊，搁倒位有问题？问题真多啦，我来转来吼。替你准备一挂五帝钱、山水镜，还有水晶洞。林刚，我穿得好，开工做法，再给侬请来给你。安尼爱真久呢。我来个禀报姓名，是不是愿意降价来保庇你？而且我今麦等你起标，还未完成，可能这个时间会拖真久，到时阵。你的位置若是阁真稳，就表示讲你甲神明有缘。先生啊，阿婆安尼好不好？我阁汇10万的功德金给你，帮助你起庙。我这个代志是不是会当较紧？10万，这种小钱呢，我的信徒一个捐就是1000万，1000万的捐。不过看起来，好了。你管一下工作就好，100万，啊，刷过来，来。100万，算过。功德无量，功德无量。看你这有诚意，我优先帮你处理。阿哥，我吼用观音净瓶水先给你净化，这至少用得冻一礼拜。你若是阁有问题，再来找我。多谢先生。四方神明来保庇，听我的地主来讲哦。无钱当食家己，有钱就不必食米啦。阿弥陀佛，耶稣阿门。说来是要讲啥话啊？我要讲啥话哦？国泰民安，一切平安，大家大赚钱，拢无代志。噗！安怎？你有感觉气拢通啊？有呢。这水我给你加持过，你留下豆豆啉，对你有帮助。先生，多谢你啦！那都要麻烦你哦，赶紧清洗心明，后替我请水晶洞啊、山水镜。没问题啦，我已经替你做完了，你放心哦。多谢。
你敢不是我的老朋友？想袂到你还袂死哦！我踮遮咧骗钱哦！公开哦！你搁敢出现伫我的面头前？是安怎唔敢？黄彩霞，你敢骗伊啊？拄好啦，这是我的老朋友，我熟悉伊已经三四十年啊。伊的底我是一清二楚，伊根本没有什么法术，伊就是一个酒店买夫的臭俗人。伊的话你也要相信哦。安怎？你无话讲啊？哈！姜开勇，你断人无惊，害人性命，佮害死一个囡仔，你做歹代志，每一条都要如一遍地干。你甲你算看卖，你要落几台地干，才用得赎罪。这个骗人话，我都无咧信道啦。你无死，算你命大。啊，当当年迄个查某，我用得到做亚神啊！你若有需要，随时叫等于用，不要紧。你抢我的某，佫想要甲我娃娃烧死，甲我的查某囝，放咧水底放水流，你是地狱啦！世界上就会甲你收拾啦！要甲收拾无？看你是毋是有才调啊？当当年无死，今日佫走喺我面头前。安怎？你想要再死一摆啊？好，我来成全你。你，我，你，好啦，莫阁拍，莫阁拍啦！你这是咧创啥？哈！都给他做臭了！不，江总裁，你唔知啦，这个人就是变神啊！伊来你的公司哦。绝对无好代志啊！我即马请伊食真的头发，伊就唔敢在遮人吹花啊啦！我跟你讲啦，这人哦，跟我万想真亲密啦，啥物人来动哦，我赶快要偷渡转来。要偷啊！好啊，来啊！我就顺你，我送你去地下，向人乱伸冤啦！哎，我不叫你自首，你是假无假？王总裁，你敢做犯规？你，孙八嘿！好啊，好啊啦！你别叫过我的名，你个差不多的啦！你，别在公司搞我闹代志啦！你给我过来，我有话要跟你交代。你想我找一个顾客吼，把他避开，那无下界拄着，我袂将你赶到就放你出。伊就是当当年哦，你给我斗三工处理哦，迄个哦，为什么是牛逼？垫地石头啦，是啦是啦，迄个坎地哥啊，就是当当年搞卫生的小丑走的啦。做班的哦，我给你倒挂。免啦免啦，你个囡仔吼，抱掉就好哦。无要休息睏一下无？哦，好啊，你会点无？来，来，坐下，阿较清气。小妹啊，你敢会后悔对我走啊？暂时我也无法度和你过好日子啊。你敢甘愿安尼对我吃苦？吃苦哪有要紧的？上个重要是咱全家伙都会当斗阵啊！而且我相信，只要咱肯打拼，未来一定会愈来愈好，对不？哦，对啊，我一定会真打拼的。以后吼，我一定要让你甲查某囝吼过好日子啦。万幸吼，十个使用人哦，十个报告哦，我著请二十个，还有司机，还有总部仔，你吼干那享受就好啊，啥物拢免做。你的梦想遐尼大，那呢？你来做拍拼才会用的哦。哎，当然的啊。安怎？还要继续行？哦，行。好嘞。我来，我来，我来，我来。哎，你先行，你先行。听迄个神车咧讲啥物？使用人啦，司机啦，总破塞。
阮家早就有啦。你若甘愿听伊去家下大冤，嘛无会选择我着。那不是因为我亲目睭看到，我可唔肯相信堂堂的泰国帮的太子爷，既然这么邋遢，我看会出来，迄个查甫只是一个普通人，若要对付伊，就亲像类似一只狗牙同款。要对付迄个查甫是真简单啦，啊，不过审美够是重要，而且伊还佫生一个查某囝，我若用手段，恐惊伊会想袂开。死狗吼，我唔呐得袂着你的心，恐惊连伊的人我嘛得袂着啊！你是笑啥？我咧笑讲哦，原来你是为着这简单代志，请你烦恼。什么咧简单？那是因为你唔知什么个性啊，这个点才怕老娘。假设讲我若有法度用道术，何谓鲜美？欢喜甘愿。跟你斗阵，甚至和迄个斗阵的阿哥伊的查某囝，拢好放我袂记，你敢会相信？你讲道术哦，我知道泰国真侪人会晓什么道术啦、法术啦，啊，不过到底有偌侪人真正做会到啊？你小心无？若是我帮助你顺利得着魏仙梅，你就替我做代志。啊！想袂到，说来说去，当年魏仙梅斗阵金本将，就是孙北海哦。什么咧？问将？大师，你安尼讲哦，看伊伤悬啊。孙北海这個人哦，根本就是靠查某赚皮肉钱咧过生活的三七啊。你甲这款人争一个酒店查某，嘛无外高尚啦。拜托个。我这个条件起来，魏仙梅就甲豆菜对，这叫做无私的真爱。我再讲啦，当当年哦，魏仙梅会做酒家女，嘛是因为生活所逼的。我是用实际行动帮助伊脱离苦海，这叫做大爱。啊，那这孙北海呢？伊俩准伊甲魏仙梅生一个查某囝，魏仙梅就对伊迷死迷乱，甘愿哦对伊菜脯猛加咸啦。拜托的吼，下款白痴，你来聊我该比啦。当年你俩真正这么搞，就免我给你倒出手啊。啊，我啦，我是想讲吼，当当年仙梅看到孙伯的这个歹仔，应该是叫老虎啊。啊，若无就是目睭去搞到喇叭了。伊绝对想袂到讲，人外有人，天外有天，真正。下火的专家伫遮，就是你甲斗三工，结束伊甲仙梅之间的这段孽缘。你这样搞的，是不是一锤挂双死啊？那我哪有啦？我是想讲吼，这孙伯应该早就死啊，想袂到伊阁好好活咧，阁有这高赛文哦，会当救到大仙你啦。啊，不过你敢确定，这不是伊设的局？伊这回就是专工转来的。偷回当当年一条小，欠伊小的人应该是你吧？伊自头至尾拢唔知影我有甲你斗占手，所以目标绝对是你的啦。而且我哪有可能是一款向航海设计的人？一向就是我伫算计别人，什么时阵轮到？把人来塞给我啦，啊！对了，讲好嘛是啦吼。那时候魏仙梅受气，甲孙北海的一段过往，伊嘛绝对有可能会去想到，伊思思念念的妹宝，唔是个小妹，是甲孙北海查某囝。为滴，只要甲珊珊了安，就等于手头得了一张好牌，未来。我才有法得控制魏仙梅，利用孙北海。